同学们，大家好，我是南方医科大学珠江医院普通外科中心胃肠外科的立州老师。今天给大家介绍换药与拆线 Dressing Change and Suture Removal。 今天通过概念、适应症及禁忌症、临床常见情形及处置、注意事项以及知识扩展五个方面给大家展开介绍。临床工作中，我们经常会面对患者的伤口，伤口指的是各种对身体的损害，如暴力、意外事故或手术引起的伤害，引起皮肤或黏膜及其皮下组织的损伤、断裂与撕裂。正常的伤口可以通过机体自身的修复过程完成修复。以下这个动画完整地展示了伤口修复的愈合过程。In every wound type, the healing process runs through a cascade of phases, which partly overlap in time. The immediate reaction to injury is a contraction of the capillaries to reduce bleeding. Red blood cells and platelets released from damaged blood vessels flow into the wound, aggregate, and produce a plug or clot in the wound.The first step in the inflammatory process is dilatation of the capillaries. Increased permeability of the capillary allows serum and white blood cells to migrate into the wound area. Here, the white blood cells differentiate into different cells, including neutrophils and macrophages. Neutrophils and macrophages are attracted to the damaged cells and bacteria by chemical substances. They become phagocytic and engulf dead tissue and bacteria.Once all the dead tissue is eliminated, the inflammation gradually subsides. During the proliferation phase, the wound is filled with granulation tissue. Granulation tissue consists of newly formed capillaries and connective tissue. The formation of new capillaries, angiogenesis, ensures that nutrients are supplied for granulation tissue formation.And is essential for wound healing. Fibroblasts are the predominant cells in the proliferation phase. They migrate into the wound site from the surrounding tissue and start to multiply. In the last part of the proliferation phase, the wound is made smaller by wound contraction. Wound contraction is brought about by specialized fibroblasts with contractile properties called myofibroblasts. When the granulation tissue filling the wound is almost at level with the surrounding skin, re-epithelialization starts. The epithelial cells change shape to facilitate locomotion and crawl across the wound bed to cover it.Migration stops as soon as cells regain contact. The cells change back to their normal appearance and reattach themselves to the basement membrane. The wound is closed. The transition from granulation tissue to scar tissue.Involves reorganization and maturation of collagen fibers to maximize tensile strength. During remodeling, the fibers are orientated along the lines of tension and cross-linked to form a strong wound. Remodeling can take up to 2 years after wounding. 面对患者的不同伤口，经常需要换药。所谓的换药指的是预防和控制创面感染，消除妨碍伤口愈合的因素，促进伤口愈合的一项重要的外科操作。其步骤包括观察伤口，清洁伤口，去除异物、渗液或脓液，保护伤口，覆盖敷料，预防及控制伤口继发性感染。
换药的适应症及指征，它包括无菌手术及污染手术性手术以后3到4天检查伤口局部愈合情况，观察伤口有无感染，估计手术后切口有无出血、渗血或外层敷料已被血液或者渗液浸透者，伤口内放置的引流物需要调整部分拔出或拔除者，伤口已化脓感染需要定时清除坏死组织、脓液和异物者，伤口局部敷料松脱、移位、错位或包扎固定失效，外科缝合伤口已愈合需要拆除切口缝线等，其他包括各种漏管漏出物过多、大小便污染或鼻咽口分泌物污染、浸湿附近伤口的敷料等等。而拆线指的是正常的手术切口已经到了拆线时间，切口愈合良好，局部及全身无异常表现者。不同部位的拆线时间有所不同，比如下腹会阴部6到7天，胸、上腹、背、臀部7到9天，四肢10到12天，而近关节的部位及简张缝线需要14天或者14天以上才能拆除。若伤口术后有红、肿、热痛等明显的感染者，应提前拆线。而延迟拆线指的是患者有严重贫血、消瘦、轻度恶病致者，严重失水或水电平衡紊乱尚未纠正者，老年体弱及婴幼儿患者伤口愈合不良者，伴有呼吸道感染、咳嗽没有控制的胸腹部切口，切口局部水肿明显且持续时间较长者，有糖尿病史或服用糖皮质激素者，腹内压增高、大量腹水等等。常见的情形及处置、换药和拆线根据切口的不同，处理方法有所不同。比如清洁伤口需要拆线的，到时间就需要拆线。常规的感染切口，若切口确实出现感染，需要及时的拆除缝线，必要的时候要打开切口，便于感染性渗液的引出，防止切口长期不愈。而特殊感染的切口，如破伤风、器型坏疽等等，必要的时候需要切开切口，甚至需要扩开皮下的蜂窝组织以及肌间隙等等，便于脓肿的引流。当然，在临床中我们会碰到各种不同的情况，接下来我们就给大家举几个例子。第一个是一个男性患者，24岁，4天前因为急性阑尾炎伴弥漫性腹膜炎行阑尾切除术，术后病理提示坏疽性阑尾炎伴阑尾周围炎，今天为手术以后第5天，患者出现发热，体温最高到了38.7度，主诉切口疼痛，右下腹切口外层敷料可见少量黄色分泌物。面对这样的患者，处理的思路是术后伤口感染需要按照感染性伤口的换药原则进行，患者在阑尾炎术后出现发热、伤口疼痛，应该考虑切口感染的可能，需要换药检查伤口，如果证实切口有感染就需要拆除缝线，必要的时候打开切口，便于渗出液的引出，以利于切口愈合。第二个临床例子是一个男性患者，65岁，因为直肠癌行经腹的直肠前切除 Dixon 手术，手术以后第5天，伤口愈合良好，腹壁肠造瘘口有大便流出，腹部手术切口污染。处理的思路，患者同时存在清洁和污染的切口，在换药的过程中就需要加以注意，首先处理清洁的伤口，保护好清洁伤口以后再来处理污染或者感染的伤口。如果两个伤口临近，换药的过程中还要注意两个伤口的隔离，防止因为造瘘口的排便影响切口的愈合。第三个情形，一个女性的患者，36岁，因为干农活的时候被锈铁钉刺伤右小腿4天，
现在患者出现红肿、胀痛，并进行性加重。入院查体发现右小腿肿胀呈青紫色，局部有黏发感。 X 片是右小腿软组之间有积气，伤口渗出物图片染色，可见革兰氏阳性粗大杆菌。入院当天急诊行清创术，今天是手术以后第三天，请对其伤口进行相关的处理。面对这样的情况，要考虑这是一个特异性感染的切口，按照病史及临床表现，可能是一个气性坏疽感染。因此手术的过程中非常重要的是充分打开切口暴露，解除它的厌氧环境。所有换药过程中使药的副料都要专门处理，进行焚烧或者深埋，因为气性坏疽是一种厌氧菌的感染，在处理的过程中必须严格按照特异性感染的流程进行处理。第四种情况，男性患者20岁，因甲状腺腺瘤并囊内出血入院，已在气管插管全麻下行左侧甲状腺瘤的切除术。术后回病房后两小时，患者咳嗽后出现烦躁、自述喘气困难，血压142到93毫米汞柱，心率120次每分，血氧饱和度89，颈部切口敷料外有明显的渗血。类似这样的病人，非常大的可能是由于咳嗽导致手术以后甲状腺手术部位的出血，大量的出血导致压迫切口，有可能会压迫气管导致窒息。因此类似这样的病人应该立即拆除缝线，敞开切口，必要的时候要进手术室清除血块止血。另外术后异常伤口的处理包括，发现针眼有红肿，可以用 75% 的酒精湿敷。如果针眼有小脓包，应挑破脓头或者拆除缝线，按感染伤口进行处理。如果局部红肿的范围大，并且触到硬结，甚至有波动感或者脓液的渗出，应该提前拆线、清创、换药，按感染伤口换药处理，注意留取脓性分泌物进行检查。关于切口换药和拆线，知识拓展包括其他方面的一些复杂伤口的处理方法。第一就是负压吸引术，指通过内含有引流管的医用海绵敷料覆盖或者填充皮肤、软组织缺损的创面，再用生物半透明膜对之进行封闭，使其成为一个密闭空间，并把引流管接通负压瓶，通过可控制的负压来促进创面的愈合。这是一种全新的治疗方法，它的特点是一，可控制的负压，促进血流量增长和蛋白合成，促进肉芽生长，加快创面愈合，同时为了全方位的主动引流提供了动力。第二，生物半透明膜的封闭，隔绝了创面与外界环境的接触感染的机会。三，全方位的引流是将传统的点状或者局部引流变为面状引流，保证随时将创面的每一处坏死组织和渗出物吸出，以利于切口的愈合。生物补片，罗非鱼，全世界每年因为烧伤造成18万人死亡，并不是所有人都有能力支付高昂的治疗费用，无法享受人类皮肤移植作为治疗材料。近期的研究表明，罗非鱼皮中含有大量的一型和三型胶原蛋白，和人类的皮肤十分相似，而其含量甚至比人类皮肤中的含量更高。罗非鱼皮能够很好地促进细胞粘附，并且促进表皮纤维细胞和角质形成细胞的增殖和分化，这些特性都让罗非鱼成为一种十分优越的烧伤异物移植物。经灭菌等处理的罗非鱼皮被大面积地用于烧伤患者的治疗，达到了非常良好的效果。好了，今天关于换药和拆线的内容就讲到这里。